我的频道每天都能够获得3000到4000的观看量，我想你也希望你的频道每天都能够获得一定的观看量。今天这期影片我就会告诉你我是如何利用 TubeBuddy 来帮我做到这一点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频道，我是 Grayson。每周我在这里分享社交媒体、网络创业以及个人品牌打造的内容。如果你也感兴趣这些内容，欢迎订阅频道，把旁边的小铃铛打开，就能够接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了。我的频道之所以每天都能够获得稳定的观看量，就是因为我的频道的大部分流量来源是来自于 YouTube 搜索，每天都有观众通过 YouTube 搜索来发现我的影片，我有很多部影片都排在了搜索排名第一，从而每天都会给我带来稳定的流量。我们不能忘记 YouTube 是一个搜索引擎，所以不管你是一个小频道，还是一个已经经营了一段时间的频道，从长期来看，围绕高频搜索的话题去制作内容，是对你频道非常有好处的。而帮助我找到高频搜索的话题和做好影片 SEO 优化的工具，就是 TubeBuddy。我一直推荐所有的 YouTuber 都去使用 TubeBuddy 这个工具，很多人也去下载这个工具，但是由于 TubeBuddy 的功能太多，导致很多人不知道该如何使用。所以这期影片我就会介绍 TubeBuddy 所有重要的功能，你如何利用 TubeBuddy 来找到高频搜索的话题，如何做好影片的 SEO 优化，从而让你的影片出现在搜索排名前列，给你每天带来稳定的流量。首先，如果你还没有下载 TubeBuddy 这个工具，你可以通过评论区的链接进行下载。使用这个链接有额外的优惠，你可以免费使用30天任何付费的版本。在你下载并且安装完之后，在右上角就有出现 TubeBuddy 的标志，在这里就可以找到关键词搜索工具。首先，这里就会告诉你最近流行的话题，这些都是根据 Google Trends 的数据。在这里还可以选择不同地区。例如我现在选择是台湾地区，这些就是最近流行的话题。母亲节马上就要到了，所以母亲节就是一个非常流行的话题。在这里你也可以更改其他地区，像我就更改到美国地区，这些就是美国地区流行的话题。所以如果你想要制作流行话题的影片，想要快速的增加流量，你可以使用 TubeBuddy 这个功能来帮你快速的找到最新流行的话题。现在我来说一下关键词搜索工具。很多人都会认为我要在关键词搜索工具里面输入我的整个标题，其实并不是这样的。你需要输入你的关键词，并且当你一开始做关键词调研的时候，你输入的关键词不能够太精细，你需要从范围广的关键词开始做起。例如我现在输入一个关键词是英语，现在我们可以看到，当我输入英语这个关键词的时候， TubeBuddy 就推荐了很多相关的话题，这些推荐的相关话题也是在 YouTube 搜索栏里面出现的相关话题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 TubeBuddy 给出了一个总体评分，首先有个 unweighted 的分数，也有个 weighted 的分数。那么这两个总体评分到底有什么区别？首先，免费的版本只能够看到 unweighted 的分数， unweighted 的分数就是根据所有的频道类型所给出的一个一般的评分，而 weighted 的分数是给付费版本使用的。 weighted 的分数就是专门针对你的频道，针对你影片的数据所给出的总体评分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尽量使用 weighted 的分数，这能够更加针对你的频道。现在根据英语这个关键词，我的 unweighted 的分数是24分，我的 weighted 分数是10分。在这底下还有一些分析的数据，首先第一个数据就是搜索量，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搜索英语的人非常的多，到达这个绿色，越往绿色就代表越好，所以英语这个关键词的搜索量是非常好的。再接下来这个数据就竞争度，越往红色区就是代表竞争度越大，我们可以看到英语这个关键词的竞争度是非常大的。接下来就是优化程度，这里指出的就是那些搜索排名高的影片，他们的优化程度如何，这里显示的是绿色，这就说明那些搜索排名高的影片并没有进行很好的优化，所以我们还是有机会出现在搜索排名前列的。接下来这个数据就是代表在搜索英语这个关键词之后，有这么多影片出现在搜索结果里，每个月的搜索量有这么多。在右边可以看到有不同的选项，例如这是 YouTube， 这个线图就是代表在过去30天里有多少人对英语这个关键词感兴趣。我们可以看到对英语这个关键词感兴趣的观众有非常多，同时你还可以选择在过去12个月，这个就是在过去12个月里面观众对英语这个关键词的兴趣程度。接下来就是谷歌搜索结果，观众对英语这个关键词的兴趣程度是这样的，你也可以选择过去12个月。这里 TubeBuddy 还会推荐给你一些影片的话题，还有一些常用的标签。再回到 YouTube 这个选项，这里就显示的是在过去3天之内有10部新影片出现在了搜索排名前列，在底下就会有相关的搜索，这里就会告诉你一些相关的搜索关键词。例如我们可以看到我的分数是非常低的，因为英语这个关键词虽然它的搜索量非常多，但是它的竞争度太大了，所以我就不能够单独使用英语这个关键词，我需要再加入一些关键词。
例如我可以在这个相关搜索里面找到一个关键词，例如我想选择英语学习，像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分数还是非常低，所以我需要再加入一个关键词。例如我想针对关键词为英语学习的网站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我的总体评分变成了67分，是一个非常不错的数据。这关键词的搜索量也还不错，竞争度非常好，并没有很多人做这样的话题，并且我只需要做一些优化就能够排到搜索排名前列。所以英语学习网站就是我要针对的关键词。在这里有个选项是结果，这里就可以让我查找我竞争者的影片，确认他们影片是怎么样的，我也可以看他们的标题是如何写的，从中找到一些灵感。例如这部影片它要写到是英语资源推荐，这样我也可以在我的标题里面加入这个关键词。在我们找到针对的关键词之后，我们可以使用 SEO Studio 对我们的影片进行进一步的优化，在这里可以输入我们刚才找到的关键词，这里 TubeBuddy 就会对我刚才输入的关键词进行一个打分。现在我的分数是 71%，这里有写到我需要让我的标题更自然一点，所以我需要对我的标题进行一些修改。现在我们就可以看到我的评分增加了，然后你可以再加入一些关键词到你的描述栏里面，更好的进行搜索引擎的优化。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它可以让你上传的缩图，这样就能够让你和其他的影片进行对比，去看你的缩图是否能够突出，是否能够让观众注意到，这是一个很好的检测缩图的方法。在你进行所有的优化之后，你可以点击这个保存。 TubeBuddy 还有一个很有用的功能，就是缩图的 AB 测试。例如这里我有两版的缩图，这个是我原有的缩图，这个是我的新版缩图。我们可以看到原有的缩图它展示点击率为 3.67， 而新版的缩图它的展示点击率有提高为 4.40，这就证明我的新版缩图是非常有效的。这里有展示点击率和点击次数的对比，这里有每一次展示的次数所带来的观看时长对比，还有每天的展示次数的不同情况，每一天的点击次数的不同情况，在测试时间里总体的观看量，还有平均的观看时长，每一天获得的观看量。这里是 YouTube 搜索，这里是推荐影片，还有这里是 YouTube 首页。所以根据这些总体的情况， TubeBuddy 建议我使用我的新版缩图，因为他认为我的新版缩图带来的表现提高了 19.8%， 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功能，去让我们提高我们的缩图，从而给我们带来更多的观看量。但是不要小看简单的改一下缩图，从长期来看对你的频道成长是非常有用的，所以希望大家去利用这个 AB 测试功能。 AB 测试功能需要你升级到 Legend 版本才能够使用，大家可以通过评论区链接去免费使用30天的 Legend 版本，去体验一下 AB 测试这个功能。TubeBuddy 这个工具能够很好的帮助你找到高频的搜索话题，做好影片的 SEO 优化，更加了解你的频道。大家可以通过评论区链接去免费使用30天的付费版本。如果你还想了解更多的方法去经营的 YouTube 频道，可以去看一下我这些影片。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，欢迎为我点赞。如果你还想了解更多关于 YouTube 内容，欢迎订阅频道，打开旁边的小铃铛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